米娜家安装空调了，米娜前来看望阿扎达，一家人团聚在一起，孩子们都特别开心。视频接着上集往下看，就在米娜清洗地毯的时候，院子铁门被人敲响了，米娜前来打开，原来是帮忙安装空调的人过来了。昨天米娜家购买了空调，今天就要安装起来，男子就是过来帮装空调的。米娜打开铁门后，男子直接把摩托车骑到了院子里。随着夏日的脚步愈发临近，天气一天比一天炎热，仿佛整个世界都被放进了蒸笼。米娜深知这样的酷热对于孩子们来说太过难耐，于是下定决心买回来了一台空调。安装空调的男子就来了，马上就投入到工作当中。男子与米娜协商起空调的安装位置，两人经过一番仔细的探讨，最终打算把空调安装在屋子外面。一处既通风又能有效制冷的地方。随后男子来到农场，准备利用钢架焊接稳固的支架，因为空调需要支架来摆放。孩子们看到有新鲜事儿，都充满了好奇，一个个像小尾巴似的围在男子身边，目不转睛地看着他安装空调。而小帕利亚则独自坐在门前玩耍，眼睛时不时望向这边，对大人们的举动充满好奇。米娜想着要给男子准备点茶水，便来到一旁准备把柴火点燃。帕利亚看到妈妈在忙活，又像个小跟屁虫一样来到妈妈身边。米娜先把地上的草木灰清理干净，随后熟练地把柴点燃。好在米娜家有焊机，这为安装支架提供了很大的便利。男子也不含糊，迅速开始忙碌起来。他把那些用来焊接的材料摆放好。如今米娜家已经添置了不少电器，洗衣机、冰箱样样俱全。昨天又新添了这台空调，生活正一步步朝着好的方向发展。阳光炽热地洒在大地上，门前的男子忙得不可开交。用来制作支架的材料需要进行切割和焊接，男子有条不紊地操作着。米娜带着孩子们在旁边的凉棚下纳凉，凉棚下还算凉快，刚好能让大家避开那毒辣的阳光。男子很快就把材料准备妥当，接下来便开始切割钢架。一瞬间，切割机发出尖锐的声音，回荡在门前的上空。其实之前米娜家就已经有一台空调，只是后来没再看到使用，想必应该是坏掉了，不然米娜也不会再次破费购买新的空调。男子专心致志地忙着焊接，小帕利亚在周围兴奋地玩耍着。小家伙对这一切都充满了好奇，眼睛里闪烁着光芒。帕利亚马上就要学会走路了，他小心翼翼地扶着台阶，站在那里聚精会神地观看男子干活。男子正在焊接的就是用来摆放空调的架子。经过一番努力，焊接终于完成了。
男子把焊接好的架子拿过来，在预定位置时是否合适，不得不说，专业的事交给专业的人来做，就是让人放心。孩子们依旧在门前玩耍，柴火燃烧得很旺。米娜在一旁为男子准备着茶，希望能为他在这炎热的天气里带来一丝清凉。帕利亚特别开心，和哥哥一起在门前嬉笑打闹。很快，钢架就稳稳地焊接完成了。男子将它拿到旁边准备安装。空调摆放在这个架子上，从各个角度看似乎都很合适。这是男子特意挑选的位置。在安装架子的时候，男子还需要米娜过来帮忙。两人先把具体的位置精确测量好，确保无误后，后续把架子稳稳地焊接。大家都满心期待着他能为这个家带来清凉，也期待着米娜一家的生活能像这逐渐完善的家一样越来越好。位置选好以后，男子熟练地拿起机器，开始在选定的墙壁位置进行作业。机器发出嗡嗡的声响，尖锐的钻头与墙壁接触，扬起些许灰尘。男子全神贯注，仔细地凿开墙壁，只有这样才能更好地固定空调支架，确保空调安装的牢固安全。米娜则带着孩子们在门前清洗石材。今天阳光正好，帕利亚特别喜欢玩水，看到妈妈在清洗石材，她兴奋得不得了，小眼睛亮晶晶的，时不时伸手去抓一抓流动的水，溅起的水花洒在她的小脸上，她却笑得更欢了。男子辛苦地过来帮忙安装空调，米娜觉得理应好好招待，为他准备一顿丰盛的饭菜。于是米娜在门前开始忙碌起来，男子还在专注地切割固定钢架，火花四溅。而这边米娜这边烹煮的米饭已经飘出阵阵香气。米娜想着男子干活辛苦，便先停下手中的活，为男子泡上一杯热气腾腾的红茶。他轻声提醒男子，先过来喝杯茶，歇一会儿吧。男子听到招呼，停下手中的工作，来到一旁坐下喝红茶。帕利亚小朋友和哈米德在旁边玩耍，看到男子坐下，他好奇地盯着男子看。男子喝过红茶，稍作休息后，又充满干劲地继续过来固定架子。米娜和孩子们依旧在门前，哈利亚一如既往地喜欢黏着妈妈，在妈妈身边不断地爬来爬去，一会儿摸摸妈妈的衣角，一会儿又伸手去抓旁边的蔬菜，那活泼可爱的模样让米娜忍不住微笑。萨米玩累了，竟在门前不知不觉睡着了，小小的身躯蜷缩着，脸上还带着一丝满足的笑意。米娜看了看时间，准备开始炒菜了。孩子们都围在米娜身边，哈米德摸着自己的肚子，可怜巴巴地催促妈妈，他的肚子好饿，让妈妈快一点炒菜吧。米娜笑着回应，饭菜马上就好了，再等一会儿就能吃饭。在这个温馨又忙碌的午后，一切都在有条不紊地进行着，大家都沉浸在各自的事情中，享受着这平凡而又美好的时光。好了，这部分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小编会及时更新下部分，我们下集不见不散。